Vogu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等一下就是金钟奖的颁奖典礼了，我正在为我的红毯做准备，进来看看。他们都是一些比较害羞的人，然后这边呢是我的就是服装组的造型团队。这个人他等一下也要走红毯，但他非常的紧张跟害羞，所以就先不曝光他的脸。对，呵呵，他都要进去了。然后再来就是 Ben 哥，他是我的发型师以及他的助理。这个不喜欢讲话的就是发型师，他是可以跟我一起尬那个甄嬛大会考的，他算是可敬的对手了。甄嬛生日几月几号？4月17。在妆发的时候，我就是非常喜欢看甄嬛，因为我自己在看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知道说他下一句话的某一个角色要讲什么。就发现我后面居然有一个人默默的，就是把那台词给念出来，然后我就这样回过头想说，是你，你难道也是那个甄嬛之人吗？如果看到我这样，应该可以很直接联想到一个经典人物于答应，他叫什么？妙音娘子。哎，那我要找妙音娘子给你们看。我现在很像她的刘海，很无聊的一个冷知识。我今天早上差不多9点多起来，因为我原本想要去洗牙，可是结果发现牙医诊所没开，因为我个人喜欢没有牙结石的感觉。之前有一次在工作的时候，然后现场居然准备了一个就是这样坨坨的一盒小熊软糖，然后就开始爱上它。而且我有个怪癖，就是我不喜欢吃红色跟绿色的，我只喜欢吃橘、白跟黄的。我今天挑的礼服是 Ralph Lauren 的2023年的春季款。我觉得它很特别的就是它整体其实感受上很轻，那时候在定妆的时候其实第一次试到它就觉得好像是它了，所以之后试的几套就是都很漂亮，可是就是这一套感觉跟自己的个性会比较像一点，然后再加上它颜色又特别。因为我觉得典礼好像大家第一直觉的想法就是会觉得想要多想要大，但因为我自己本身不是特别喜欢太重的东西，所以就觉得轻松平常就好了。唇色这方面就会选可能比较偏橘，眼影的部分就是尽量维持大地色，但其实就跟平常差不多。我觉得每一次入围都像是第一次，都还是非常的紧张，然后也都还是觉得啊，天哪，真的是我吗？只是会觉得怎么讲，有点何德何能的感觉吧。每一次都是，其实入围当下呢，我在厕所，自己本身是不太敢听的，所以我就是跟我身边的人说，如果没有的话就不用告诉我，但如果有的话就说有了就好了，再跟朋友传讯息聊天，反正就聊聊。我们就前一秒在聊刊集，然后结果下一秒他就突然跟我说有了，这样，然后我想说刊集有了，刊集不是男生吗？什么意思？有什么意思？对，然后最后就发现说，哦，原来是就是有点鸡同鸭讲的感觉，然后就手一直在抖，一直在发抖，然后就开始接踵而来的讯息啊什么的，当下是真的很感谢。我现在已经 ready 喽，我要来换衣服了。我现在已经 ready 了，然后整套礼服我最喜欢的就是它是一个非典型的礼服，它是一个 body suit， 但它其实本身就是一个泳衣的感觉，就如果我今天参加完金钟奖，我想要去放松一下，我可以去旁边游个泳什么之类的。然后下半身我觉得它材质也很酷，它就是一个很轻盈的机能布，跟大家一般认知里面的典礼礼服的材质不太一样，然后我觉得很特别。我身上有点画龙点睛的重点就是这个耳环，它是 Fancy Vivid 的黄钻，但它旁边又是白钻，很亮眼但是又不夸张，然后再搭配就是手上白钻的戒指，整体就是偏俏丽跟可爱，有点度假风的感觉，可能 maybe 我现在就是真的很想要冲出去度假吧。We are ready， 我们准备出发。我们等见。